意外发现沉没海底的宋代商船。一场长达30多年的打捞发掘活动展开。2007年，南海1号被成功打捞上岸，并运往专门为此建造的水晶宫。在前期的考古发掘中，曾清理出数万件精美的瓷器，装在女子使用的7连里的金器，以及一罐来自800多年前的咸鸭蛋。2019年，南海1号的发掘工作已接近沉船底部，船体也逐渐清晰。这时，在船舱的中部位置，发现一件疑似箱体的物品，在它的上面还覆盖着一层主板。由于箱体变得异常脆弱，考古人员先对箱体周边进行清理和加固，再将几块不锈钢钢板插入箱体底部，之后使用压服焊接的方法，使其形成一个整体。经过各种复杂工序和考古人员的努力，这件箱体被成功调取并送往实验室。如此大的箱体也让他们期待不已。几年前发掘出的7连里就出土过70余件金器，这里是否